杨紫不愧是蝉联两度微博歌和推的顶流，合作的余生不仅收获颇多好评，两人的 CP 热度也一直迟迟不减，甚至从国内火到了国外。杨紫和肖战年纪相仿，但杨紫出道时间长，肖战亲切地称呼他为杨老师，在片场也是时时刻刻照顾着杨紫，为他遮太阳，为他撑伞，还私下邀请杨紫去看自己表演的话剧。更让人迟迟不能出坑的是，肖战面对杨紫时那收不住的笑容和深情的眼神，看到他就会忍不住嘴角上扬。喜欢一个人不就是这样吗？甚至有粉丝说道，如果这都不是真的，那只能说杨紫和肖战的演技实在太好。虽然两人目前都是单身，但一直没有正式成亲过，如果能够延续剧中的美好，相信很多粉丝都是会送上祝福的。在拍摄一场天塌戏份的时候，风吹乱了杨紫的头发，肖战很自然的就帮他整理，而杨紫也顺手帮肖战整理了一下妆容。这真的不是真情侣吗？太让人上头了吧，你磕到了吗？欢迎留言评论。